来了来了，好了，没有过摘任务的，过一过摘任务哈。今天主要是给你们来一圈打酱油，啊，一会儿直接看一看咱们公会的那个主播啊，看看谁在努力的拉票，一会儿我去溜达一圈。哇，大家好，明天就可以正常直播了，今天没赶上，在机场附近住。谢谢谢谢，感谢大家的礼物。耗子回家了啊、嗯！耗子去接我去了，应该去。很卡吗？感谢宇哥，还有菲菲，还有钟平哥，谢谢云墨哥哥。他在路上了，给你们找首歌听听。谢谢，感谢那个能哥。看看啊，谢谢能哥工会票。咱们走到尽力就可以，走到哪儿算哪儿。Hello， 酷狗。Hello， 说了吗？耗子是去接我去了，我妈回去了，我明天回。谢谢唐僧哥，完了有那个公会那个票，任务已经过了，谁给我过呢？看看，咱怎么也得先晋级呀。咱自己家没事，零散刷都进去了。音乐声大吗？那行。想我了没？谢谢宝宝的礼物，完了没有过摘任务的，把摘任务过一过，还有700多个。跟你们聊会儿天，一会儿去看一眼那个啥，看一眼那个，他们谁直播呢？好多啦，有点晃是吗？谢谢雨墨哥，在外边不化妆，就直播前化妆。给你们横版，看看这个横版咋弄。这太吓人了，横版，还是竖着。眼睛本来也没那么太小啊，你不唱歌，搁手机没法唱，好多了，好多了。等一会儿，谢平凡人生哥哥，还有爆米花，谢平凡人生哥，谢谢。这谁努力的拉票啦？还没有打卡点心的，直接把打卡点心点一点。没上飞机，明天早上呢？谢谢。天天做梦都梦见我。这两天谁在拉票啊？谢谢亲浪花海哥。耗子去接我了，耗子还有小乐天天在拉真爱呀、啊。谢谢，感谢花海千浪哥，还有600多个。谢谢秀儿姐，等我回来哈。
好像这个得进前，好像得进前36。哟，谢谢春秋大王哥，欢迎大哥。一笑眼睛就小了。谢谢，对，谢谢秀姐，谢谢宝宝们，谢谢大哥，谢谢。哇哇，厉害啦！保住前36一定哦，谢谢谢谢丫头，护法开有加成，怎么开护法呀？护法在哪儿开呀？我找找啊，上哪儿开护法去？手机有地方开吗？怎么开护法呀？好多了，谢谢一良哥哥。护法在哪儿呢？嗯，这两天又碰。没有护法呀，互动里。没有啊，有个心愿，心愿是啥东西？手机上没有啊。感谢大哥，谢谢叶良哥哥，谢谢，瘦了哈。手机里边在哪儿啊？谢谢金场哥哥。没有护法。谢谢冰冰哥哥，谢谢。还有4个小时，到时候12点跟你们一起守着哈。豆豆没好呢。谢飘翻身哥啊，前36名就行。欢迎后进来的宝宝们啊，欢迎大家，谢谢小文哥没回家呢，天一哥哥，谢谢小文哥哥。谢谢金强哥哥，谢谢发哥。我呀，我就是有下不哭。哈哈，养着是的，谢谢葫芦娃，谢谢。一会儿去别的主播看看谁开直播，谁努力拉票啦什么的，我去溜达一圈看一看。完了，一会儿你也跟我去哈。谢谢发哥还有葫芦娃，谢谢五哥，谢谢龙五哥哥、葫芦娃哥。谢谢书生哥，谢谢龙五哥，没化妆，就是太白了。这灯好像不能调。谢谢冬耳哥 ，Hello。谢谢大家的礼物，还有这个公会票。谢谢，欢迎后进来的宝宝们啊。
谢谢小文哥哥，谢谢天意哥。手机直播上排行了，谢谢天意哥哥，谢谢谢谢。Hello Hello， 欢迎我们家所有的宝宝回家，没有做摘任务，直接做做摘任务。摘任务过了之后呢，带大家去这个别的主播的房间，咱们去溜达一圈看看，正好看一看谁这个努力的拉票啦什么的。哦，谢谢天意哥，还有晴哥，谢谢天意哥哥，欢迎无常哥，还有所有所有宝宝们，欢迎风情哥哥，终于开播了，谢谢姑姑哥，哇，冒烟了，哇，谢谢金林哥，你们是不是这两天都憋坏了？谢谢无情哥，还有伤心哥，耗子不知道我回不回去。想我了吗？谢谢伤心心上哥，未来哥哥，谢谢大家的礼物，谢谢，想坏了吧？谢谢姑姑哥还有未来哥哥，谢谢谢谢谢谢。前36名晋级公会，咱不想前几名，那根本就不太可能，咱们就进去就可以，咱就正常刷礼物，努力的走一走就可以了。谢谢宝宝们，谢谢谢谢。完了，正好没有做摘任务的，咱们就把摘任务也做一做。换个歌，谢活在当下，还有印象楼兰哥，哇、哦，脸不白。我就是双下皮，欢迎风情哥哥，风情哥哥，我看见啦。感谢未来哥哥，也谢谢风天哥，谢谢通州哥哥，我瘦了吗？我都感觉我胖了。谢谢风天哥，眼睛大了。摘肉还有421颗，好像是要被看见的感觉，瘦了，瘦了呗。谢谢一，感谢一哥。谢谢谢谢，感谢咱们家的宝宝们。眼睛大了吗？没化妆。谢谢天意哥，还有凡人哥哥，谢谢黑白无常哥哥。有主播啊，手机直播，谢谢黑白无常哥，我是手机直播。憔悴啊，眼睛也不大。谢谢小龙哥哥，还有子夜哥哥。第七啦，主要要个牌面就可以了。谢谢小龙哥。谢谢哼哥啊，谢谢哼哥啊，谢谢谢谢谢谢幸福，谢谢大家的频道票公会票，谢谢谢谢。谢谢数次哥哥送来的，谢谢行动者哥的棒棒糖，都要那个公会的那个票。
谢谢亨哥啊。胖，那也胖，我这两天也胖了。想我了吧，明天就可以正常直播了。谢谢贤哥，谢谢大家，谢谢未来哥哥，谢谢飞雪哥。这手机是这么看着的，是从我手机比较矮，瞅着就更胖一点。谢谢无名哥。想，我也想你们呢。谢谢亨哥，谢谢无名哥，还有百生哥哥。哎呀，厉害了厉害了，看看啊，那已经排第七了。谢谢百生哥哥，谢谢。眼睛凹进去了是什么意思？瘦了吗？明天就可以正常直播了。谢谢百生哥哥，都要那个公会票，有个公字的那个。谢谢芦苇哥哥，饿瘦了吗？没有啊。谢心有余哥哥，谢谢宇宙哥，青阳哥哥，也是有个，也是有个。这儿的也是有个字儿，这儿呢。嗓子没啥事儿了，谢谢亨哥啊。嗯，我是手机直播，谢谢行动者哥，还有12.1%，一会儿充电，充电一会儿去溜达，还有317个，后回家的真爱宝宝们，记得把真爱任务开一开，做一做。谢谢绿山清水哥，谢谢爱生活哥，青山绿水哥，嗯。厉害啦，谢谢有故事的男人。嗯，嗓子，嗯，谢谢微尘哥，嗓子没太好，但是好多了。谢谢无名者的忧伤，谢谢微尘哥，谢谢微尘哥，厉害啦。瘦了吗？谢谷五哥，还有飞雪哥哥，冒烟了，谢谢。又开始忽悠主播，好漂亮，牙嗓子还有点牙，谢谢谷五哥哥。谢谢哥哥，谢谢大家的这个品，这个公会票，发个红包吧，我看看这红包在哪儿。我手机里边没有红包啊。谢谢数字哥哥送来的66公会票。
谢谢圆圈儿，谢谢圆圈哥哥，瘦了一点了，等我明天就可以正常直播了。谢谢秋硕哥哥。电脑怎么发红包？电脑在互动里边可就可以发红包吧。谢谢秋索哥哥，谢谢秋索哥，我等着做真爱呢。那你就做呗哥。嗯，谢谢青哥，嗓子明天就好了。谢谢天堂鸟哥，谢谢小媳妇儿，又有三十了吗？没有。谢谢放肆的笑，谢谢桃花岛，哦，没化妆。谢谢最牛哥，谢谢最牛哥哥，十八啦，嗯，谢谢最牛哥，呵呵呵，认不出来了吗？他指定跟化妆不一样啊。YY伴侣是一个神奇的东西，现在能卡黄吗？管理找一下，咱们的管理大大在不在？谢谢飞女不求哥，舒颜不美是吗？谢谢滴水哥，要那个滴水哥哥，我要那个公会票，一列顶上有个红色的一个公字，那个没有开真爱的宝宝手机上方有一个桃心，在这个地方，那个桃心你可以点关注，完了点完关注之后呢，就可以那个做真爱任务，就是刷一个频道票就行了。我走了出去了，干啥去呀哥？你不说都好久没有看见我了吗？整个粑粑容啊，正容，谢谢放肆的笑。那你要是有事你就去忙吧，风清哥。拜拜。要没电了，一整就卡壳。谢谢飞雪，谢谢飞你不取哥，还有飞雪哥，谢谢啊，卡住了。看看俺的帮手是谁，俺帮手是不是吹牛哥？厉害了，这榜都丢没了。我休息几天了，宝贝们，感谢红叶飞舞哥、飞雪哥哥。六天一个星期了，谢谢，感谢红叶飞舞哥。是不是很想我？曾经爱多认真，从不一生走了人。舔了一个礼拜了，谢谢飞雪哥。也一点点想，那还是不想。谢谢红叶飞舞哥哥，还有老司机，谢谢想你的夜，感谢哥哥的小天使，谢谢飞雪哥哥，没有做摘肉的宝宝们，还有刚刚回到家的宝宝们，记得做一做摘任务啊！咱都排第七了，排第八了，谢谢飞雪哥哥。嗯，摘爱任务一定是第一个要给菲尔做才有积分，才有战斗值。昨天掉到4万了，现在多少万了？7万了。哦哦，谢谢当堂哥哥，
谢谢跟我飞哥，你们这是都准备好了一人小飞机，一人小飞机吗？就飞懵了一会儿。欢迎骚七哥，不敢说，有啥不敢说的？谢谢跟我飞哥，欢迎七月小姐姐。嗯，长痘痘了，真的。嗯，欢迎医生有你哥哥，已经好多好多咱们家宝宝没有欢迎大家的，这个不要介意哈，这手机和这电脑有点看不全。本来我是双眼皮，好不好？嗯。这能看清吗？是我哥哥来了吧，是我哥抱一下。还有好多宝宝，他干嘛去了？是出了一点事儿。一单一双。嗯，想你们了，你们也不想我。嗯，找个哥，谢谢，是我哥哥。今天晚上12点会跟大家一起守着。嗯，没化妆啊。谢谢，是我哥哥。谢谢四五哥，还有梦中思念哥，真爱还有160个。欢迎闲庭信步哥，谢谢思念哥。公会票就有个公字，谢谢华星哥。嗯，对，记得打卡点心做任务。Hello， 想你们了，想你们了。嗯，还有147个粉丝没有做宅任务，怎么什么不一样了？是有变化吗？胖，没化妆。什么都没化。本身我也不瘦，好不好？生活中的你更可爱一点，是呀。嗯，不唱歌，跟你们聊会儿天，完了明天就直播了，完了走一走这公会票，因为今天好像应该是挺重要的，进36强。谢谢优翅哥哥，小屁孩，没有我还一朵花呢。谢谢是我哥哥。嗯，谢谢经纬哥。我还没吃饭呢，嗯，刚忙活完。谢谢经纬哥，还有未来哥哥。不一样啊！谢谢半生哥哥，谢谢一生有你哥啊！谢谢。胖，手机角度也胖。谢谢哥，卡
塔防是三组一三一四，哥哥是咱家黄的，你看一下。没化妆，完了明天就可以到家直播了。谢谢。手啊。胖手啊胖啊手啊胖啊手啊胖啊，谢谢一双双女哥哥以及咱们家所有的宝贝的礼物，谢谢啊哇，谢谢闲情新铺哥，厉害了。谢谢一生有你哥，谢谢谢谢谢谢大家的礼物，以及谢谢哥哥们啊，谢谢大家的这个公会票，没换人啊。胖啊，手也胖啊。我爱脸胖，有双下壳，没化妆，啥都没唱。谢谢非同一般哥，嘿，以后我搁手机给你开了，我看手机开着挺溜啊。你呀呀，谢谢，么么哒。谢非同一般哥，有俩痣吗？嗯，还长了一个痘呢。谢谢红叶飞舞哥，谢谢男人本色哥，还有红叶飞舞哥。明天我就可以开了。谢谢，谢谢红叶飞舞哥，美人痣，谢谢长空魔哥，还有72个。做完摘任务，我去看一眼我们家这个主播都谁开着，完了去溜达溜达。还有，谢谢一生有你哥哥，一生有你哥给卡上玩了没？给卡上了吗？卡上了吗？我手机不太好使，卡了。哦，好好。素颜吗？是啊，嘎嘎纯的素颜。谢谢无伤哥，还有4个多小时，如果有如果就是有时间，大家可以12点半12点的时候看看，往上走一走，咱们就争取到前36就行。我声音小吗？声音应该是最大的呀。
你的影子心像无伤歌啊，像那些幸福的日子，其实我明白我和从前的。谢谢正哥，谢谢龙五哥，还有男人本色哥，谢谢俊哥，还有数字哥，谢谢紫色夕阳哥。嗯，一会儿去溜达看一圈，摘肉还有43个，过完摘任务咱就去。那些激情后的陌生，被利用的信任，你却不爱的心，人心错。谢谢乌阳哥，谢谢。嗓子哑好一点，比刚开始好多了。谢谢一生有你哥哥，谢谢哥哥，谢谢大哥给的多。怎么看不着啊？霸气，牛叉！还有21没有过摘任务的宝宝们，还有20，我多大了？我，你猜？还有16哥哥，还有好多宝宝没有欢迎到的呢。是吧，他们都知道我是吧，是吧。没吃饭呢。谢顾哥还有开心。什么3啊6啊，说啥呢啊，马上就过了。谢谢开心，一会儿看看都谁直播，好了，看看他们拿了公会票，瞅一眼去。好了，没有点关注的点点我的关注，谢谢一生有你哥。对，你们快点那个支持菲儿，不发菲的票就点关注走吧。完了，谢谢是我哥，一会儿我就不在线上了。没有过战役任务的就跪了，过战役任务，我要不在线上你们就刷不了礼物了，我得等一会儿回来才能，你们才能刷礼物。谢谢至尊宝哥，谢谢至尊宝哥，谢谢断飞到老，谢谢。再过10分钟，那就再等10分钟。谢谢八哥，这是别人吗？是啊。谢谢是我哥，谢谢八哥。我是二飞。谢谢一生有你哥。谢谢一生有你哥哥。我这素颜也难为你们了。开小号，我直接开大号过去瞅一眼。谢谢至尊宝哥哥，可别说了，今天这紧忙活的手，手表差点丢了。认出来了，有克制，好吧。一张脸，眼睛占一半，你那脸得多大？小脸吗？就溜达一圈，回来再那个啥。谢谢一生有你哥哥，谢谢啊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哥哥们的礼物。
猜测怀疑，一边微笑一边流泪。医生用你哥以前来过菲儿的直播间吗？谢谢偶然哥哥，谢谢世界镇红茶香林苍，是念苍还是念沧海的苍？偶然哥哥，谢谢无名哥来过，但是好像刷礼物就这次比较明显。没胖啥样啊，谢谢无名哥还有牛哥，他们都在播呢嘛，你们都在播去看一眼，对，他们在动力。谢谢时光哥哥，我看看谁过真爱，不是谁过真爱了，我看看谁在拉公会票。谢谢无名哥哥，所有的主播都要努力，我也不例外。谢谢时光哥哥、安静哥，谢谢猎鹰哥哥，谢谢飞月哥哥，谢谢摸摸他两个号过任务是吗？谢谢葫芦娃，谢谢飞月哥，还有踏雪哥，时光倒流哥哥，哇哇哇，你们这是冒烟了吗？啊，什么情况？哎呀，我还有1%的电了。我现在那个关了，完了那个泡那个号里面，我手机就是1%电，我得找充电器。这人没有充电器。